我已经在广州待了半个月了，一份工作都没找到，我都要崩溃了。我还以为我在广州轻轻松松能找一份还可以的工作，还挑三拣四。我现在只想一个工作收了我好吗？说出来你们可能不信，在广州其实有很多外卖员都在睡桥洞，他们为了节约开支，舍不得租房，每日风餐露宿，睡醒了就去送外卖，只为了攒钱养活一家老小。如果不是生活所迫，谁又愿意过这种流浪的生活呢？随着中国经济持续下滑，失业问题日益严重，有些人失业了，不愿意让家里人知道，每天假装去上班，就在图书馆、星巴克等地待一天。白领失业了，日子不好过，底层民众生活更难。在广州、上海等大城市，一些打工人为了省房租，搭帐篷住在桥洞底下，被媒体曝光后遭当局清理。今天我们就来聊一聊相关的话题。最近许多大陆网友都在网上喊失业了，找不到工作，哀鸿一片。有的网友说，我失业已经4个月了，身边在上班的好多都是不敢辞职的，再苦再累都撑着。也有留言说，我37岁了，失业3年了，第1年刚失业时一直在找工作，基本都是嫌弃你年龄太大，到现在我已经死心了，回了老家，在老家躺平了。有网友表示，在上海都找不到工作。给大家说一下现在上海的就业形势。我是从今年7月底离职的，到现在为止没有找到一份工作，听起来是不是很离谱？我曾经在知名企业做过7年财务主管工作，带过7个人的小团队，竟然找不到一份工作，是不是我有什么问题？我跟你们说，真不是我的问题，而是现在的就业形势实在是太严峻了。我从8月底开始刷求职软件，到现在为止，我觉得适合我的工作只有20-30份，关键这里面一大半的招聘信息已经4-5个月没有更新了。而以前的招聘市场好到什么程度？最快可以做到3天入职，最差嘛半个月也就够了。而现在我把我的简历改了又改，吹了又吹，期望月薪不断往下降，结果放到这个招聘市场上，就算我主动联系100个人，能回复我的也不过3-5个。很多人问我这么久不上班焦不焦虑？其实一开始不焦虑，但是现在真的有点焦虑了。但是一想到现在这个招聘市场，就算我焦虑也没个用呀。现在的招聘方不仅考量你的学历、经验、婚姻状况、年龄，都要求在完美之下才会考虑你，关键是他的薪资还会一压再压。网友小鱼感叹，家里没有背景的大学毕业生找工作实在太难了。我真的是要崩溃了。大学生现在找工作都这么难吗？难道没有家庭背景支撑大学生真的是毕业即失业吗？本科毕业后才发现，现在大学生真的是烂大街了，一捉一大把。今天是2024年7月21日，离开学校已经半个多月了。自己在外面租了一个小单间，每天在好几个招聘软件上投出的简历都是石沉大海，回复寥寥无几。好不容易有个面试机会，总会被各种各样的理由拒绝，经验不足啊，专业不对口，竞争太激烈，这些理由就像一座大山，压得人喘不过气来，不断降低自己的期望，可还是找不到合适的工作。看着身边同学一个个有了着落，心里就越来越着急。宿舍就6个人，家庭背景好的同学一毕业就通过关系找到理想的工作，而自己却还在为了一个工作机会到处跑，到处奔波。难道没有背景的大学生就没有出路了吗？网友小搭子建议，没找到工作的毕业生可以先去打工过渡一下。如果你们现在因为找不到工作而焦虑的话，我建议你们可以这样做这只是我的个人看法，我的自己的个人想法。就是呢，你现在找不到你自己心仪的工作的话，然后你又很焦虑，你可以先找一份咱们的服务员，或者是去做奶茶的店员。对啊，因为他们平均的工资都有4000到5000。然后呢，如果你是没钱的，也是可以去过渡一下，这样可以让自己不会那么焦虑。我之前的想法就是这样子的，因为我身上是揣了5000块钱出去的，然后呢，在广州找了1个月的工作，然后没找到，然后呢身上就剩2000块钱，我就来到了深圳。就是如果我在深圳还是找不到的话，我就会去找一个服务员，或者是去当保安也好，对不对？去当奶茶的店员也好，先打他个3-4月份的工，然后自己先存一点钱，然后呢再继续去追寻自己的目标。现在很多人失业，又不想让家里人知道，就去星巴克点杯咖啡，蹭网一天。有人每天都去图书馆坐着，假装上班。
也有人去自习室付费几十块钱做一天，还有人去健身房带着公文包健身。最近假装上班的人越来越多了，一批又一批失业的人跑到图书馆，从早上10点坐到晚上6点，面前放一台笔记本电脑，一待就是一整天。失业浪潮下，图书馆成为隐形职场。为了维持日常假象，避免家人忧心，工作日图书馆也是人满为患。今天来到广州图书馆，看看广州图书馆的面貌，看看里面有没有帅哥美女。他们都在干嘛呢？是在认真看书呢，还是在学习，还是在睡觉呢，还是在谈恋爱呢？一进来就看到很多在玩手机和睡觉的。你现在看到的这个区域呢，大部分都在认真学习，有一些是拿电脑看电影都有。基本上坐沙发区域的都是在这边睡觉啊、玩手机啊什么的，很少在学习看书。每一个人都睡得很香很香啊，不打扰他们了。这是真实的广州图书馆现状啊，每一次来都看到很多人在这边睡觉。最近，大陆网络流传一份招聘通知，假装上班有限公司，招聘内容是：若失业想瞒住家里人，可以本公司上班。公司没有业务，就是可以报名假装上班。公司提供1工位，方便你玩手机，有专人巡视，提供氛围。2工作，你可随意拒绝，甚至可把方案甩我办公桌上，每天30元，管饭速来。该通知在网络上引发了热议，网友称赞这种做法很好，一天交费30块钱，管一顿中午盒饭，有一个工位，免费上网和空调，全当网吧了，或者把这里当成自习室。再也不担心会遇到熟人亲戚，也不担心没有地方可以去，多好啊！创意不错。中国经济持续下滑，失业率居高不下。在广州、深圳这些经济还算富裕的一线城市，有一大批失业或没有固定工作的年轻人，因没有钱付房租，被迫睡在桥洞底下，艰难度日。有视频显示，广东桥洞下居住着大批的失业的年轻人，他们没有固定的工作，没钱交房租，有时靠捡废品卖点钱换点吃的。东桥洞下住着这么一群年轻流浪汉，他们没有固定职业，住在桥洞，面对劝导他们也不肯离去，因为一旦离开这里，他们将面对房租、水电和柴米油盐，高昂的生活成本是他们不愿意面对的。饿了他们就围在一起煮个面吃，而面里甚至连一根青菜都看不到。有时候他们也会开直播，梦想着什么时候泼天的富贵能轮到自己，但大多数的时候他们只能靠捡些废品勉强度日。没想到和平盛世下还有这么多年轻的流浪者。在桥洞下住的，除了找不到工作的年轻人，还有一些失业负债的中年人，还有外卖小哥、送快递的、摆地摊的打工人，不少人连帐篷和被子都没有，缺衣少食的。他们都是交不起房租的，广州房租每月1000多块，而他们每月工资才3000多，住桥洞一年就能节省1万多块。除了睡桥洞以外，还有些人在公园、网吧或街边睡觉，这样就不用交物业费、管理费、水电费了。这里就是深圳的桥洞露宿者，这个桥洞底下睡了有10几个人，年龄都在30岁之内。在这个狭小的桥洞里面的帐篷里面，也不透气，也不通风，白天蚊子多，晚上虫子多。失业青年小徐表示，昆山大量工厂倒闭，不愿离开的工人打零工为生，但今年零工也少了，日结工工资降到130块钱，住桥洞饥寒交迫。他说，现在我们都在桥洞住20个人，天气冷受不了啊，扛都扛不住，帐篷有，就是被子和衣服太少了。没有工作呀，俺都是无业游民，失业3年了，找不到活嘛，没人要呀，我也要跑外卖，没有电动车啊，穷得没有钱买车子。哇，好大的味道啊！哇，真的有人住啊！这里面他们改造了，用那板子改造的，就住这里面。哇，真的住满了。看看这个地上的话，他们做饭的烧的柴火，等下上锁了，你看。哇，他们用那板子自己糊的，然后再住在里面。哇，这全部都是啊！对他们的生活用品，这全部上锁了。在广东一处公园，几名失业的年轻人住在公园里，在公园凳子上睡觉，但遭到几名警察驱赶，不让他们住在这里。公园的树上还挂着年轻人的换洗衣服。
广州、上海等大城市睡桥洞的民众也遭到当局驱赶。赶紧收了，赶紧收了，赶紧收了！我一个骑行的、流浪的，就是有这些好地方能避雨的，就住一下，怎么了？你是什么？你是做什么的啊？你不要管我是做什么的，你别管我们是做什么的。你在这里就不能在这里待在露营，也不能在这里睡觉。你看这里像什么话？你看看像什么话？赶紧收了，收了！快点，不然我给你全部给你。快点收了！你收不收？你收不收？收了！你到底干嘛？你不要乱丢我东西！你别管我们是做什么的，叫你收你就收。有的民众说，桥洞不让住了，我的栖息之地没有了，现在我只能一个人在街上游荡，上哪去啊？这里他帮我贴说嘛，是说这情况稍微给他搬一下，搬一下，然后我就可以钻出去嘛，钻出去嘛，里面嘛。哦，在河里洗澡。河里洗。你在这住了多久？我在这里住了大概有1个星期了，因为这个是我新搬过来的一个基地。我桥洞住了有2年，我住到成为桥洞。那冬天怎么办？可以烧柴火烧啊。用这个柴火烧热水。你看，到处都是柴，把火水打出来过滤，它跟你喝的这个水没什么区别。还给你喝的这个水，给你喝的那什么，要用那个瓶子，就是用那个沙那个泥嘛，给它先把那个泥先过滤细，过滤细了以后，让它先沉淀下来。对，沉淀下来，然后再把那个水，把那个瓶子滤几个小洞，然后再把那个水倒到里面，它从那个沙子里面过滤下来，就变成那种像这种干净的水了。好的，今天就和大家聊到这里，请您记得点赞、订阅、留言，并且分享给您的朋友们。感谢您的支持，我们下期节目再见。